做这个，就是想告诉咱们大家，其实咱们生活中有很多美好的东西，我们要善于发现生活中的美，用心生活，就是这样。豆芽就是在普通的就是菜市场买的，买回来之后，首先呢，在这个脑子里边先构思一个图案，就是想着这个图案应该用豆芽的哪一个部分去拼接，有的是用豆芽的尖儿，有的是用就是豆芽那个头，然后用它那个自己的这个独特的形态去拼摆它的就是你所需要的这个图案。像我吧，没有美术基础，有的时候拼一个图案，拼到一多半的时候，或者是马上要拼完的时候，可能因为一个鸟的一个爪子，或者是鸟的一个头的形状，然后就是没法完成，最后这个拼了好几个小时，也没有拼成功，这样的情况也经常有，这都是一些困难的事儿。接着继续还是用这个豆芽，因为这个东西比较简单，用这个简单东西拼一些比较复杂或者是比较美丽的一些图案。我想弄一个盘龙，就或者是在云中那个飞舞的那种龙，